去躲门边去，什么玩意儿扎水，要个无限吃的地方好了。这个我气儿吧，还有这地方挖塞棒啊，这回可吃饱了。啥兄弟们，咱打不过他，咱撑死他，明天喊我俩兄弟一块儿来。行了行了，吃不了了吃不了了，兄弟们撑死他。我不吃了不完了吗？撑死谁呀？就是这儿，兄弟们看了吗，到这儿都大虫子，昨晚我确实没撑死。这地方好啊二哥。那不是必须的吗？咱有福同享。只不过是呀二哥，我看这虫子嘛意思。那不用看，肯定是香喷喷。那个我先藏着行吗二哥？藏呗。再说好了三儿，你给我留点，我你还不放心吗？哎呦，你看给三儿埋的。这么好吃吗？舔一下就可以幸福成这样吗？你们吃呀，别客气啊。烫嘴二哥，烫烫。烫嘴烧的。你自个儿吃吧，快别骗我了。我也不吃了，我爱吃生的。哦，这地方得晚上来。喊他俩还不来。这不就是天堂吗？这就是自助餐呢、啊、自博吃。